镜头出来个中国疫情来清关哦。根据中国官方统计，总有61例本土案例。伫上海有一个外国即航空飞机的驾驶员有确诊。上海政府是透明对着60000多人进行核酸的检测，啊，伫即武汉又阁出现本土病例。在中国上海一名要注射疫苗的外国航空公司飞机飞行员二号核酸检测阳性，初步调查14天以来是无来离开上海，密切接触者52人集中隔离，因的第一届核酸检测拢是阴性，并且扩大对64860人来做核酸检测，这检结果已经出来有27174人拢是阴性。为中国政府的资料来看，这是1月21号了后上海第一届出现的本土案例。从今天上海的这一例病例出来，更加显示了呢，全球处于一个新冠的大流行时间节点，输入性的病例将来呢，也都是有在会的发生。另外，在湖北的武汉嘛，传出一名来自外地工人核酸检测阳性。当地媒体报道讲啊，这是武汉去年6月零确诊了后第一个出现的本土疫情。当地政府除了把这7个人送去病院治疗，嘛对相关的地点来封锁消毒，嘛对着接触者来做病毒的检验。迅速启动全市全员核酸检测，全面筛查核酸阳性和无症状感染者。以严防输入为重点。中国8月2号公布数字，总共有本土病例61例，境外输入29例。这本土病例是发生在北省，其中上济是江苏45例。记者张志雄、陈信良台北报道。